来啦。谁啊？我不认识啊。你干嘛？哎，兄弟，你这边有什么事吗？你刚徘徊很久了，我们从这边看到你。我想进去看进去，可是我现在不太好意思进去。没关系啊，大伙都看着了，我们现在看一下。兄弟，你刚刚有看到什么样的车辆吗？我有看到那个正的，还有我后面那个跟这种。我自己以前有没有试过？之前有去其他家看过，可是大部分都要全额付款，我现在资金没有那么多。那没关系，我们先看车，然后下场我们再谈。好，这个是简易式电动版，这可以推两个人，是吧？我带你去上去试试看。你平常在公司的话，你都是自己一个人在拉货吗？才刚创业没多久，所以公司也没什么人。没什么人，那你要辛苦一点。但是有这个你就不用太担心了。你刚刚说看那个后面的车子，那车子三四十万，蛮贵的。创业青年的话，我们考虑的其他车了，那个大概就六七万块以内，应该都可以处理掉。他考虑一下。跟你讲，你这个资金上面的问题，可能要跟我们青年讨论一下。好，丁总，我跟你讲一下，这个年轻人他要创业，那他因为资金不太够，看你们公司有什么方法可以帮他忙一下。我们公司很不是初创，可是为了才刚创业，所以可能信用还没有建立起来，我们会跟你建立买卖合约。那丁总讲，你刚才提到，像丁总，我问一下。